Hey, I brought a friend. Go ahead. Your room's vacant. Hey, Lynn. Your girlfriend works really hard. She comes here every day. Yeah. She's going to participate in a tournament. A global one. Ooh, impressive.打这个，你应该知道我的，除了退役或者转行，我是不会碰球球的。我对我自己的项目很专一。我从退社到现在，就没和任何人打过一局斯诺克。九球的台子，斯诺克的球，我们各退一步，拿杆子。 老规矩，黄一碧，来者是客，你开吧。那你不就输定了？ Hey guys, we need a snooker referee here. As soon as I arrive out here, you call. Do me a favor. We need someone to keep score. Lucky I am here. Thanks, man. 我还是第一次打这种打法，你会习惯的。Hey, Lin. Who's your friend? Meng Saidong. Yeah, I'm 孟小冬。 Oops, a famous person. A true celebrity we have here today. Hey, everybody, listen up. A big snooker star is on the house today. He has won the world championship. Come on. It's a pity if you miss this. Champion here. Yeah, I know. Come 怎么，让我？Hey, everyone, free beer from our boss. It's free for everyone. 关吗？给我来瓶水吧。Get some water for him. Yeah, okay. Who is he? He's a old friend. Okay. Your girlfriend's outside. Thanks. 来了。我让他不要告诉你的，想等你们打完再说。
打完了。这么快，谁赢了？差不多了吧？你不能认真点吗？还没有打完。累。我大老远回来，可不是为了陪你打球的。一会儿跟我回去，俱乐部订的酒店。今天先不了吧，马上就要天黑了，我行李还没收呢，明天去找你。送我出去。啊？干嘛？平时没这种要求，恨不得全天下人都别耽误你训练。今天怎么了？平时你也没有这么多想法呀。给谁带坏了？走。我给你叫车吧，哥。不用，我去找地铁。饿了，你在这等我会儿。你饿了回酒店。问号到。你之前从来不随便吃东西，今天是怎么了？怪怪的。人都是有多面性的。哦。当年在比赛后台，有个姑娘把林阳堵在更衣室里，还是我替她解的围，真是记忆犹新啊。她这么受欢迎啊？还行吧，比我差点。怎么坏了吗？怎么是辣的？你买的时候没跟人家说不要辣啊？他问我，没注意清楚。算了，不能浪费了。你别吃了，没关系。你一点辣都吃不了。你们两个跟着结婚去的？啊？他人不错，家里条件差点，主要是没爸妈。这点不是问题，爸妈要是不乐意，我替你摆平。他没有父母啊？不是，你怎么突然提到我爸妈了呀？你努把力，还不和我结婚？哎，哥，你误会了，我们还没到那种程度呢。我们也还不是那种关系。我们这行职业年龄长，以他的实力，打到40岁不成问题。他才刚27岁，正是黄金年，还有大把的机会。小果，事实劝他回国，你不知道他有多高的天赋。当年我们一起在国内苦练、比赛的人有一大批，如今也没剩下几个了。还能再见到他，真的很难得。你这个男朋友挑的不错，
挑男朋友最重要的是人品，知道吗？哥，他的人品，你哥敢做到？你真的无一定要结婚。哥，好了，记得回酒店报到，正式归队。走了。以为你会找个成熟点的，没想到喜欢个小白脸。你才是圈内公认的第一小白脸。我们还没在一起呢，真的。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想早点见你啊。你打火机挺漂亮的。还可以。你的呀？借我看看呗。
There's a hockey game tonight. Too many people in cars on the streets. Do you two want to get out here and walk, or do you want me to drive around the area? 要不我们就在这儿下吧。如果绕路的话，积雪太多也不太好走。Yeah. Here's good. Cheers.他们这儿还挺流行足球比赛的。对，全民的娱乐活动。Sorry, we just won! We won! I am closer! Yeah, no! Yeah! 他们太高兴了，没吓到你们。他们像过节一样。我们是等一下再走吗？行。或者，要不咱们就在附近那边找一家店吃吧。Thank you. Thank you. 他们这里东西不多，就炸鸡薯条。可以。Would you like one fried chicken and French fries? Yes, anything else? 主食的话，意面吧。有细长的、血管的，还有通心粉。血管的。2 penny, please. 喝的话，柠檬茶 OK 吗 OK。2 lemon tea. 不对，来走。我最讨厌吃血管面了。哎，还有什么想点的吗？没有。太难吃了。好吃吗？还行。这柠檬茶好喝。全餐唯一及格的东西。这茶确实不错。是挺好看的，难怪哥说他是小白脸。其实我感觉这家味道一般，不太合我的胃口。等回家之后，我再弄点吃的吧。你会做饭呀？会一些，但太难的也不行。我去买单。你们刚吃饭？吃过了，不过又饿了，就点了点。你们呢？我们也吃过了，不过没吃多少。刚好一块来吃啊！我就说别让吴哥点这么多，他非要点。哎，我生怕吃不完，快，一块来吃。按你的吩咐点了一大桌。报销啊！你们不是去吃烤肉吗？
没吃饱，出了一点状况，没吃成。这家外卖还挺好吃的，坐下吃点吧。我其实都吃饱了，但是他没吃几口，你多吃点。喝。我来吧。喂，教练，我刚到家。行，好，稍等啊，我教练打电话找我，你们先吃，不用等我。自己来。白费心思了吧？吃就吃。谢谢哥。谢谢哥。甜甜啊，哥有事你就直说吧，你别叫我小声，怪瘆得慌。我听你姐总这么叫你。那个，我问你个事儿呗。你说，你姐有人追吗？那肯定的呀，我姐长这么好看，追的人一大把。啊，那她有能瞧得上的吗？这我也不敢问呀。不过倒是有一个预备役姐夫。预备役？什么意思啊？就是吧，我姐有一个青梅竹马，然后追了她好多年了。我总觉得就差临门一脚，她就成我姐夫了。吃吧，吃吧。电话打挺久啊。哦，你们都吃完了。啊，你要是饿的话，我再给你点点啊。哦，不用不用，我真不饿。哦，他导师给他打的电话，每次他导师给他打电话都是2个小时起。哦，没，我不找他，没有正经事。I have no idea.找什么呢？叫我帮你吗？我训练的时候那个扭伤了，找到了，谢谢。